它这个反应慢。对，然后我要这个机头移动哈。对，这个机头移动，我要一直摁它，它就跟着移动。然后我再弄另外一个界面，返回，参数，这个界面，他说哪不对，我就改个参数就行。然后你看这个参数设置，这系统内部有输入密码，这1个1是代表4个1，密码默认4位数，它就跟着变，就你手机怎么操作，它就怎么操作，就如果它这参数问题或者其他，只要机械没问题，是系统问题，它就直接远程给它修改了，行，这个是可以的，对。再关闭一下。对，好。